我叫何娜丽，我以为我的幸福总会到来，要不是我倒了一辈子，我差点就信了。你本来就没有拥有他，更谈不上失去了。本来就是别人的人，恰好你出现在他身边，度过了一段你觉得很幸福的时光罢了。某天你无端想起一个人，他才让你对明天有所期待，但却完全没有出现在你的明天里。时间的证明，让你不得不承认，其实他和别人在一起也能非常幸福。其实他没选择你，只是跟你不幸福罢了。他嫁给谁都可以很幸福，除了你。